众所周知，小时候长得越丑，长大后就会越帅。比如这只小猫咪，这是它的小时候，看上去有点不太聪明的样子。不要说了，不要说了。这是长大后的小猫咪。小时候的天山雪狐，看着智慧的小眼神，不愧是狡猾的狐狸啊。这是长大的狐狸。喂喂，怎么变成九尾了？那个狐狸修炼成精应该是很合理的吧，长大了肯定和小时候不一样啊。啊，对对对，这是小时候的狗子。咱就是说这个气质，这个不可一世的态度，方方面面的，长大了必然是个狠角色呀。这是长大的狗子。狗子厉害呀，可把金毛给吓的。你干嘛大妹子吓的一句鱼脸。这是小时候的哥哥，长脖子长腿的，很有舞蹈家的潜质啊。这是长大后的哥哥。全部都给我散开啊，都多余了啊。不敢了。